欢迎来到许宏数学，数学有用。好，在上一讲呢，我们已经完成最中央的这个阶梯，接下来呢，我们要完成旁边的这个阶梯。好，那今天呢，我们要使用的是这个平移工具。首先，我们就要来研究一下，它是怎么平移的。好，其实这个点哦，我们先看一下这个点哦，从这里移到这里是什么？往右两格，往下两格。所以呢，待会我就要决定一个什么？往右下这个平移向量。所以呢，我在画面上呢，先点一个点，啊，这个点呢，我们把它叫做 Q 等于二负二。好，那这里呢，我们先可以决定一个方向。好，方向的话呢，我们这边选一下，好，在这个线段里面有一个向量过两点 ，O 到 Q， 现在呢，建立了一个 OQ 向量，在上方倒数第三个点一下，这边哦找取这边选取平移工具，好，先点这个四边形，再点这个向量，这样子就完成移动喽。好，那接着再来移动一次，再点平移，点这一个，再点这个向量，这样子就再移动一格。那接下来要往上面移动，那该怎么做呢？那要往上移动，我们再建一个反向的向量，好，选择向量，好，那这时候呢，从 Q 出发，再连到这个 O， 好，这边你看哦，有一个这个 QO 向量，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再点选，接着点选平移，点这个，再点 UV， 好，那接下来点这个，再点。刚才的这个好，然后再点选刚才的这个 V， 那这样子呢，我们就做出了这五个阶梯。好，所以在这一节里面，我们最主要就使用平移来做出这个相似的图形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呢，再切成移动。我们如果把这个 Q 呢拉动，看现在拉动 Q 呢，这些呢全部也可以接一起移动。好，所以这个就是利用向量平移来做的好处。如果每个独立设成坐标，就无法一起移动。那设成这个向量呢，就方便它整体移动。好，那做完这些点，下一节我们就要来绘制前面的墙与后面的墙喽。